炎症是癌症的祸根，患上3种炎症不要拖，劝你趁早治疗。炎症是人体对受损刺激因子的一种防御反应，通常表现为局部红、肿、热、痛等症状，有利于清除病原体和修复组织。然而，如果炎症反应过度或持续不消退，就可能导致组织结构的破坏和功能的障碍，甚至诱发癌症的发生和发展。炎症被认为是癌症的潜在触发因素，对于这3种特定类型的慢性炎症，不宜耽搁，及时的干预措施不仅有望降低癌症风险，还可能挽救生命。炎症是癌症的祸根。炎症是如何影响癌症的？炎症可以导致 DNA 受损和发生突变，进而激活癌基因和抑制抗癌基因的功能，破坏了细胞正常的增殖和凋亡平衡，从而促进了癌细胞的生成和传播。炎症可能促进血管和淋巴管的新生，为癌细胞提供所需的氧气和养分，同时也为它们提供了迁移和转移的通道，从而加速癌症的传播和侵袭。炎症可以改变肿瘤微环境，使之更有利于癌细胞的生存和逃避免疫系统的清除。炎症可以招募和激活一些免疫抑制性的细胞，比如 M2 型巨噬细胞和免疫抑制性细胞等。这些细胞会抑制免疫系统对癌细胞的攻击，同时释放一些促进癌症的细胞因子，如 TNF-alpha、IL-6、IL-10和 TGF-beta 等，进一步促使癌细胞增殖和恶性转化。因此，炎症是癌症的祸根，需要引起足够的重视和及时的干预。炎症有急性和慢性2种。急性炎症是一种短暂的、自限性的、有益的反应，通常不会导致癌症的发生，反而可以通过激活免疫系统，清除癌细胞，发挥抑癌的作用。慢性炎症是一种持续的、难以消退的、有害的反应，是癌症的主要危险因素，可以通过上述的多种机制，促进癌症的发生和发展。这3种炎症不要拖，及时干预还能救。胃炎。胃炎通常由多种因素引起，包括过度酸性环境、感染、药物使用、饮食习惯以及其他生活方式因素。不及时治疗胃炎可能会导致一系列健康问题。胃炎会导致胃黏膜受损，破坏了正常的消化过程，这可能导致消化不良，包括腹部不适、胀气、恶心、呕吐和早饱感。严重的胃炎可能引发胃溃疡，这是胃黏膜破裂和形成溃疡的结果。胃溃疡会导致剧烈的胃痛，尤其是在进食后或夜间。如果溃疡穿透胃壁，可能引起内出血，甚至危及生命。如果不及时治疗，胃炎还可能变成慢性病，这意味着炎症会持续存在，引发慢性症状，如慢性腹痛、饮食障碍和贫血。因此，不要拖延治疗胃炎。早期检查和治疗可以有效缓解症状，减少并发症的风险，提高生活质量。肝炎。肝炎主要由感染病毒药物、酒精、自身免疫等因素引起。肝脏是一个重要的生物化学工厂，负责代谢、解毒、合成蛋白质、储存能量等多项重要功能。肝炎引发的炎症会损害肝细胞，导致肝功能下降。患者可能会出现黄疸、皮肤和眼睛发黄、疲劳、食欲丧失和腹部不适等症状。慢性肝炎，特别是乙型肝炎和丙型肝炎，可能导致肝脏逐渐硬化和瘢痕组织的形成，这就是肝硬化。肝硬化会进一步加重肝功能衰竭的风险。某些肝炎类型可以通过血液、性行为或母婴传播，如果不及时治疗，可能会传染给他人，成为公共卫生问题。肝炎的治疗方法因肝炎的类型和严重程度而异，常见的治疗选项包括抗病毒药物、免疫抑制药物、肝移植等。此外，生活方式改变，如避免酒精和不安全的性行为，也对预防肝炎起到关键作用。总之，不要拖延治疗肝炎，因为肝炎可能导致严重的肝脏损伤、肝硬化、肝癌以及传染给他人。早期诊断和治疗可以提高治疗成功的机会，减少并发症的风险，维护肝脏健康。结肠炎。结肠炎常常伴随腹泻、腹痛、便血、粘液便、腹胀和排便频繁等症状。慢性结肠炎可引起结肠壁的溃疡和狭窄，导致肠道组织受损，这可能导致严重的并发症，如瘘管形成异常通道连接不同的器官或组织、梗阻和脓肿等。由于慢性腹泻和吸收问题，患者可能出现贫血、体重减轻和维生素
矿物质缺乏等营养不良症状。慢性结肠炎还可能引发其他系统性疾病，如关节炎、皮肤问题和眼炎。治疗结肠炎的方法根据疾病的类型和严重程度而异。一般而言，治疗包括抗炎药物如糖皮质激素和抗炎药、免疫调节药物、生物学药物、营养支持、手术干预等。总之，不要拖延治疗结肠炎。早期的诊断和治疗可以有效减轻症状，减少并发症的风险，提高生活质量。如果您怀疑患有结肠炎或出现相关症状，应尽早咨询医生，以获取专业建议和个性化的治疗方案。3. 最能消炎的食物有哪些？这5种你一定要知道。1. 蓝莓。蓝莓富含多种抗氧化物质，包括花青素、维生素 C 和植物化合物类黄酮。这些抗氧化物质有助于中和自由基，减轻炎症，降低慢性疾病的风险。蓝莓中的花青素还与神经保护作用和认知功能的改善有关。建议每日食用约 0.3 斤150克新鲜或冷冻的蓝莓，为身体提供足够的抗氧化物质和维生素 C。2. 鲑鱼。鲑鱼是一种富含 Omega-3 脂肪酸的冷水鱼，尤其是20碳5烯酸 EPA 和22碳6烯酸 DHA。这些脂肪酸可以影响细胞膜的弹性，使其更加柔软和可渗透。这可以改善细胞间的信号传导，减轻炎症反应。此外 ，Omega-3 脂肪酸还有助于维持心脏健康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每周至少食用约 0.3 到 0.5 斤150到250克鲑鱼或其他富含 Omega-3 脂肪酸的鱼类。每次食用的鱼块大小通常为 0.1 到 0.15 斤85到113克，这可以提供足够的 Omega-3 脂肪酸。3. 番茄。番茄中含有丰富的番茄红素 Lycopene 这种物质，可以中和自由基，减少氧化应激，从而降低细胞受损的风险。番茄的抗氧化特性有助于降低氧化胆固醇和减少动脉炎症，从而减少心血管疾病的风险。番茄中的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A 也有益于心脏健康。每日建议摄入约1个番茄，建议烹饪。煮熟的番茄通常会释放更多的番茄红素。4. 大蒜。大蒜中的大蒜素被证明可以通过抑制炎症介质的生成，如白细胞黏附褐细胞因子的释放，从而减少炎症反应。这对于慢性炎症疾病的管理非常有帮助。大蒜还含有抗氧化物质，有助于中和自由基，减轻氧化应激对细胞的损害，从而减少慢性炎症的发展。建议每日食用约 0.05 斤25克新鲜大蒜或等销量的大蒜制品。大蒜含有硫化合物，具有抗炎和抗氧化作用，有助于降低慢性炎症。5. 橄榄油。橄榄油富含单不饱和脂肪酸，尤其是油酸。油酸对心血管健康非常有益，同时还具有抗炎特性。橄榄油中的抗氧化物质可降低氧化应激，从而减轻细胞受损的程度和慢性炎症。建议以橄榄油作为主要的油脂来源，取代部分饱和脂肪酸较高的其他食用油。每日的橄榄油摄入量取决于整体饮食需求，通常为 0.1 到 0.2 斤50到100毫升。总结：慢性肝炎、慢性胃炎和慢性肠炎与肝癌、胃癌和结直肠癌之间的关系特别显著，因此不要忽视这些慢性炎症的症状。及时干预可以挽救生命，降低患癌症的风险。定期的筛查、健康生活方式和早期治疗都是预防和治疗与这些炎症相关癌症的有效手段。最重要的是与医疗专业人士合作，制定个性化的防癌计划，以确保身体的健康和安全。